锅中不放油，吃完不刷锅。今天教你10分钟把牛肉做的鲜嫩无比。首先呢，咱们准备一块不要钱的牛肋条，然后呢把它切片，再切成条。切好的肉条装入碗中，加入1大勺的烧烤酱，然后呢少许料酒，1个蛋清，再放入少许的干淀粉，咱们给它抓拌均匀，腌制20分钟。这个时候呢，咱们把洋葱切丝，芹菜切段，放在锡纸上，铺上一层金针菇，再摆上腌制好的牛肉条。然后咱们将锡纸对折，4周卷起，给它扣上盖子，中小火焖10分钟。时间到，剪开锡纸，撒上白芝麻、葱花、小米辣，这道好吃的锡纸牛肉呢就做好了，简单方便又容易，吃完还不用刷锅。你学会了吗？关注我，一定见。